两岸的问题，马歇尔会揭开了两岸和平的关键。九二共识就是两岸一家人的共识。那么，在国民党也在十八号表示，傅昆萁委员呢跟国民党政策会执行长以及立法院党团总召，好将会赴陆来访问做沟通，并且呢希望能够来展开交流。同时，另一方面看到是立法院长韩国瑜接见了，并且款宴是纽西兰国会跨党派友台小组议员访问团。那么同时呢，也向纽西兰的外宾来表示，台纽两国是非常重要的经贸伙伴，期盼能够来支持台湾叫 CPTPP， 希望我国的加入呢也能够向纽西兰国会以及政府来呈报，让台湾为区域还有全球经济来做出更多的贡献。那么同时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美国政治新闻的一个报道，美国国会考虑透过国防授权法来对台湾出口关键武器的技术，在台湾生产所需要的防卫武器。那么这一方面呢，就能够来解决美国国防生产供应链的问题，一方面也能够强化台湾吓阻大陆侵略的能力。报道就说了，美国多年来累计未交付军售台湾的项目总额大约是190亿美元。跨党派议员试图透过联合生产解决由美国来美方的部分发给技术出口许可，直接在台湾打造部分的制造武器，那这个举动存在风险，因为大陆恐怕会从台湾窃取美国的机敏武器技术。那在这个部分呢，我们可以看到，在当然中美台的关系，现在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呢，在美国 CIA 局长也说了，习近平下定决心要控制台湾，并不代表明天、下个月或是明年就会采取行动，但是美方必须认真来看待习近平的野心。而在美国政治新闻也做出了这样一个报道。同时再回到两岸的问题，赖清德有解吗？现在呢，郑文灿传出是被锁定下任海基会董事长的人选，那么在这个部分是不是要来接任？郑文灿没有正面的回应，但是他回答了，期盼两岸春暖花开比较重要，期盼两岸可以回到健康有序的一个交流，似乎呢可以闻嗅出一些味道。那么曾经来看到在陈水扁执政时期担任过海基会副秘书长的郑文灿，现在是不是要来接任？那他自己表示说，尊重赖清德的人事布局考量，也希望可以回到交流。那还有可以看到呢，在郭正亮亮哥就说了，郑文灿他是新潮流当中最有心在经营两岸，因为不止大陆，在桃园市长任内有三件事不寻常。那么他过去曾经接任台港澳交流协会的理事长，跟重庆建立城市论坛，为辽宁团火烧车赴陆三次，认为说用健康有序很精准，但是大陆会认为两岸的定位至少要有一个方向才能够健康有序。那么同时呢，大认为说在郑文灿的部分，因为是比较温和的知中派，所以可能会来接下海基会董事长这个位置，外界就关注那么靠着他是不是迎来两岸的大交流呢？国民党团也举行了振兴观光座谈会，业者表示过去陆客来到台湾高峰一年可以达到480万人次，那么带来的效益超过新台币2000亿，但是现在陆客不来只剩下一个惨字。行政院副院长郑文灿传出将接掌海基会董事长，外界分析他是绿营的知中派，熟悉两岸事务。而郑文灿也说，他期待两岸可以回到健康有序的交流。这是否意味两岸政策渴望大转弯，迎接两岸大交流、大开放？观光产业里面没有蓝绿之分，我们都是为了生存。郑文灿他是一个灵活的人，我们寄望他能够把两岸的关系活络化，不要又有政策的干扰，我觉得对老百姓不是福气。疫情前2019年入境台湾的旅客达1186万人次，其中陆客就占了271万人次，占了1/4。专家更透露，光是这1/4的陆客，一年创造的经济价值超过2000亿台币。那时候一年可以达到480万人次啊，我想对于台湾的整个经济可以注入到最少2000亿以上的这些产值。台湾政府有新的南进政策，可是我们是花钱请人家来台湾观光，东南亚这些国家他们消费能力是不足的，全世界都在欢迎大陆观光客，这么一块好的这个商务，我们不能把它因为政策的关系而抹灭掉。当世界各国向陆客猛招手振兴经济，台
台湾观光业却盼不到陆客来台，业者大吐苦水，说陆客不来，台湾观光只剩这个字。台湾观光产业现在其实真的是一个惨字啊！马英九时代的时候，两岸情势一片大好，大家都投入非常大量的资金去在这个行业里面，可是一夕之间全部变零。更惨的是，很多读观光系的学生不愿意投入在这个行业里面，因为他薪资很低，而且工作时间很长，所以恶性的循环之下，找不到资金，第二是找不到人。而现在最有希望能够再重新重振过去雄威的话，就是开放有能力消费的观光客进来。新政府即将上任，台湾观光产业引颈期盼能迎来两岸大开放、大交流，共创双赢局面。记者张佑慈、王胜台北采访报道。美国密西西比州参众两院近日通过了台湾友好及促进经贸合作关系共同决议案，驻休斯顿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也发出了新闻稿表示，这份决议案坚定支持在现有稳固的双边关系基础上持续开展贸易关系，并挺台湾有意参与印太经济架构及世界卫生组织等等的国际组织。而这项共同的决议案将是由10位的跨党派参议员共同提案，并且经两院通过。好，在密西西比州的议会决议案来挺台参与国际组织。另外再来看到大陆民航局19号清晨宣布要启用 M503 航线 W12 以及 W123 的衔接航线，由西向东来运行。面对外界现在认为这恐怕是会有飞安的疑虑，大陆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表示，这个举动是为了缓解有关地区航班增长的压力，也保证飞行安全，对两岸同胞有利。民航局今天宣布，从19号开始启用 M503 航线 W122 及 W123 航线由西向东运行。整起事件得回溯到大陆民航局早在今年1月30号宣布，2月1号起 M503 由北向南飞行，不再偏西航行。当时陆方片面更改飞行航线的举动，引发各界忧虑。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当时是这样对外回应：2月1日起 ，M503 航线取消，自北向南飞行时向西偏置限制。那近一个月来呢，该航线总体运行安全平稳。5月16号，福州长乐机场近离场空域将进一步优化调整。国台办发声明强调，这是缓解地区航班增长的压力，对两岸同胞都有利。从航线来看，福州 W122 航线及厦门 W123 航线向东飞行，因贴近海峡中线，恐大大影响台湾往返金门地区 W6、W8 及 W2 航路飞航。若遇恶劣天气等异常状况，恐衍生飞安风险，更有国安疑虑，台海不稳定性风险增高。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传出23号将出访访问大陆4天。中方欢迎布林肯国务卿近日访华，目前我没有更多的信息可以提供。与此同时，拜登打算将大陆高旅税增至3倍，大陆商务部痛批这是典型的单边保护主义，陆方对此坚决反对。随着保护主义浪潮升高，大陆欧盟商会会长则示警，大陆和欧洲正陷入慢火车对撞风险中，恐演变成一场全面的贸易战。记者李先培于北京报道。一次我国外交部机密外泄，那么内容包含跟邦交国双边的关系等好评估简表等等机密文件。那么现在外交部呢，并没有来直接否认是假文件，只说文件的来源可疑，涉及了境外变造，有操弄认知作战的恶意。国民党立委洪孟楷就说，现在我国的外交处境已经十分的困难了，第一线的同仁也很辛苦，因此外交部应该积极的应对，而并不是只喊着认知作战。所以它是一个综合性的一个安全的问题。那我看里面的密等从普通件到机密不等，那所以说再从2月到现在哈，其实包含中华电信、国防部等等，然后到现在外交部，其实这个事情已经是不是单一事件。所以我们是还是强调哈，520之后，那新的数位部长还有我们的所有其他的各部会、国家安全相关的这些部门，必须要综合性的去考量这样子的议题。那这也不能说只单纯的归因为单一外国势力，它有可能来自内部，它有可能来自外部，那确实要全面性的来检讨。那包含电报哦，都有这样被泄密的可能性，所以我们此时此刻很难去直接来说这是谁来造成的，但是还是强调哈，未来中国的挑战是越来越严峻，那中国如果得到这样的资讯，会怎么样影响到我国的外交甚至是国安的议题，这是我们必须要注意的。外交工作
就我过去到现在跟我们所有的一个政府官员以及我们的公务同仁来讲，外交工作都是需要细腻而且好好的，不管是尊重对方以及我们自己的外交的一个进行，都是非常低调而且细腻的操作。所以在外交工作上面，如果说有这种泄露或是什么话，我想这是不合格的一个外交动作，也是一个没有礼貌的外交动作。我希望我们自己的外交同仁、地线的同仁都非常辛苦，尤其是我们的外交处境确实不容易，但是在地线的外交同仁的一个做事上来讲，如果说真的有这样的状况的话，当然外交部也应该做出正式的回应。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